月亮是一所房子，作者林夕，诵读海边。月亮是一所房子，女孩子们在里面过夜。细软的墨笔描出平儿的曲眉，海棠的娇红点染半嗔的唇印，装进台上卷不去的疏影暗香，西窗外雕栏边眺望的侧影，金炉香鸟旖旎一臂的多情，是顾妻的仙子褪下的纱裙，是玉兔灵动温顺的眼睛。月亮是一所房子，伤心的人在里面过夜，水墨山河图上泼洒的诗意，高阁珠帘后离人的叹息，歌女的相思绕花藤低起户，今宵醉酒后的痴心缠绵，只留下刻骨的孤寂。皎洁中多少坑坑洼洼，是塞外的羌笛，征人的楚歌，是阅尽沧海后的悲凉无语。月亮是一种暗喻，孤独的人们在里面相遇，百合的芳香铺满靛蓝的天空，银亮的笑声敲开夜的大门。从阿尔特密斯到黑卡蒂，从古埃及法老到玛雅神庙，从唐诗宋词到西方戏剧，从高山流水到芭蕾舞曲，从耳泉映月到印象派月光，诗意的月亮，抽象的月亮，形状、光线、色彩周而复始，孤僻、魔幻、静谧、安宁，嫉妒、纯洁、迷幻、忧郁。月亮是无法触摸的意象，有着无可言说的神秘，在月亮里住着全人类的灵魂，他们在窃窃私语，在相互问候，在彼此慰藉。月亮是一所时圆时缺的房子，人类将灵魂安放在里面，度过了全部的黑夜。